喺新疆伊寧天鵝泉濕地，過千隻天鵝飛到嚟呢度過冬。喺青藏高原東北嘅若爾蓋濕地，萬物共生，風景如畫。深冬時分，中國濕地由南到北呈現多姿多彩嘅生態之美。濕地係地球三大生態系統之一，被稱為地球之腎。經過多年嚟持續開展濕地保護修復，我國濕地面積現位居亞洲第一、世界第四，成為無數珍稀物種棲息嘅家園，亦都係重要嘅生態安全屏障。下一步，統籌實施濕地保護的重大修復工程，加大紅樹林保護力度，鞏固孵化迷草防治成效，推進建立濕地生態產品價值實現機制，保護好地球之腎，讓更多濕地紅利惠及廣大人民群眾。